哎呀妈呀，我的天呐！今天是12月1号，按照惯例的话，就是很多人都会买，就是圣诞节日的日历，就是 Advent Calendar。对，我刚下楼，因为昨天都是我老公去接的我嘛，前天也是他接的我，他哪有时间呀、啊？他去买呀、啊？嘿嘿。哎呦呦呦，他知道我喜欢这个牌子的，我来看看一号。哈哈哈哈哈！咦，Where is Eins？Eins nicht da. Hab nie gesehen, wo. 哎呀，一号在哪呢？1903，1721，and two here. One, where is one？Here，找到了，在这儿呢，还一点都看不见。哎呦呦呦呦呦！I have to lay down. Can you？这呢？啊，小熊！嘿嘿，给它吃了。小熊熊晚上吃，我早上吃了药了，不能吃。嘿嘿，Danke schön, mein lieber Schatz。现在呢，赶紧去坐公交车，有点迟了，现在已经4:44了。坐我们家欧巴的车子把我送到站台，然后他走。今天天气又是不好，咦，但是看到圣诞日历就开心啊！本来以为会没有的，他说他昨天跑了好多地方去买的，放在后备箱，他就怕我开后备箱。我那么冷，下这个雨，谁开你的后备箱啊？我爸来接的我，我们现在回家了。看着我老公这个车子，这里好脏，好脏，好脏。已经到我们的村子了，有有有有有，到家喽！现在要开始把前天腌下去的排骨啊，做粉蒸排骨，已经腌好了嘛，给它放在这个上面蒸起来。挺香的，闻了一闻。再放上去蒸，蒸个1个小时。看看今天早上不是吃了药没有吃嘛，所以呢，我赶紧把我的这个小熊和这个，哎呦，Advent Calendar，嘿嘿，给它吃了。看一看我的这个粉蒸排骨好了哟。今天没有做饭，因为不怎么饿。看一看呢，等我老公吃一点，然后明天再来公司去吃哦。我吃这个薄饼，这个薄饼里头应该夹东西的。但是没有东西嘛，就吃这个。你觉得还行啊？这饼做的还挺不错的呢，就是薄，有点像土耳其的那种饼。我洗了一根葱和这些香菜，然后用了一点点这个豆瓣酱，我要卷大葱吃了，嘿嘿。我老公说我就尝一点，他害怕。我在吃的我的。我们家欧巴他不喜欢吃这个粉蒸排骨，他说外头这个米粉啊，他怎么是软的？他说要是脆的他就喜欢吃了。结果人家现在在这继续弄他的这个，不知道了。嗯哼，妈呀！See, that's don't do it anymore. And cut your finger again. This one cut the finger completely one piece of big meat out. This one to the organic or other one? 看看他吃的倒是挺精致的，还配刀叉啥的。我直接上手，还配红酒呢。我配的是白水。看看我这里头卷的，看看葱。香菜、
这么卷不卷吧，就可以了。看这个卷好了之后就这样蘸着这个酱，咔咔咔。有点像在东北吃炸丰收。但是你也可以把这个酱抹在里头吃。他们有专门吃蘸酱菜，就东北叫蘸酱菜。这根就是我从我牙缝露出来的。好吃。真好吃。我以前送我女儿坐月子，我东北的婆婆过来伺候我，那个时候我就爱上了东北的蘸酱菜，之前我不喜欢吃，后来她就不让我吃了，她说你这带孩子要喂奶的，你整天吃这么多蔬菜哪有奶呀、她不让我吃，她说你要多喝点汤，吃点荤的。那时候我就喜欢坐月子半个月，我天天都是吃这蘸酱菜啊，这蘸酱菜你爱的就爱了。它是用干豆腐，就是百叶卷起来吃，我喜欢放葱和香菜，有的时候放一点生菜，有的是他们放乱七八糟，黄瓜都往里放，我是不要，我就喜欢生菜香菜葱，然后用干豆腐卷起来，然后蘸这个酱，这个酱你可以放鸡蛋啊，放辣椒进去炒一次，就炸酱。一口就到东北了，哈哈哈。我们家欧巴吃的开心的不得了，吃它的，我已经把收掉了，我在吃这个小番茄，这叫圣女果还是什么，反正这个也挺好吃的，酿的这种颜色的，它肉质比较饱满一点，我不喜欢那种就是一嚼干巴巴的那种，不好吃。现在我把剩下的排骨给它装到盒子里，给它放在明天留着午饭吃啊。然后又看新闻了，他最近特别关注新闻，就是怕都又开始封锁嘛，所以他很烦。看看这么多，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了，祝大家晚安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